陈小姐，我劝你别自讨没趣了。你这人有病的话，如果就人呢？说好了去物业的，怂了吧？ 大妈，您您您不是回娘家了吗？您又回来了。你这小姑娘怎么疯疯癫癫,癫的呀？那，你大爷又不舒服了，我去给他买药了。小姑娘，你记住，一定要注意楼道卫生。大妈，我很不容易呀、啊。 什么跟什么啊！ 果然，他的东西都消失了。还真有这么个律师。你得了新性失忆症。你应该是这里，你应该是这里，你应该是这里受了伤。 病失忆症，这么严重、啊。来，分配下任务。啊。西郊水污染条这条线上这个症状我好像有。陈佳兰，你去吧。陈佳兰，啊？文主编，想什么呢？文主编，我能请个假吗？事假一律不许请，除非病假。我好像是生病了。 赶紧走，柳飘飘，你笑什么？你没生病吗？嗯、没有。那你去。 什么呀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何正宇，你赔我检查费。啊？什么时候要开一家便利店啊？我怎么没注意？你怎么会注意？你都不注意自己的言行举止。反正我没病，挺好，以后买吃的就方便了。 零退散。嗯，飘飘，呃，喂，飘飘，佳兰，你病怎么样了？医生怎么说啊？嗯、呃，其实也没说啥。那就好。白天交接的硬盘是不是你带走了？ 好像在我包里啊，呃，对不起啊，飘飘，你在哪儿呢？公司加班呢。啊，我现在去送给你啊。时空融合分为偶发性与持续性。